中国是一个幅员辽阔的国家，国土面积排名世界第3，是一个有着34个省级行政单位的陆地大国。经过几十年的改革开放，逐渐的中国经济体量已经有了一定的规模，随之而来的是科技的腾飞，尤其是21世纪以后重新军事发展以后，中国的军工科技有了质的提升，一跃成为世界第3的军火出口国。中国的军事工业规模非常大，工厂几乎遍布全国各大省市。绝大多数军迷都知道，军工元老级省份辽宁在可以大连造航母，在沈阳可以造战斗机，军工后起之秀四川成都可以造战斗机，绵阳还有着规模雄伟的风洞试验群，关中重地陕西西安能造大飞机，上海可以造军舰。除了这几个军工大省以外，中国还有多个省份有着自己的武器特产。内蒙古位于中国北方，从地图上看你会发现，内蒙古的行政区域非常瘦长，东起黑龙江，西接新疆省，是一个面积很大的省份。内蒙古其实也是一个低调的军工大佬，在内蒙古包头市有2家公司，分别是中国兵器工业内蒙古第1机械厂和第2机械厂。内蒙古第1机械厂是中国最大的装甲车辆生产厂家，中国陆军陆战之王99改主战坦克就是由中国北方工业公司研制，而主要负责生产的就是北方工业公司，这个位于内蒙古包头，名叫内蒙古第1机械厂的子公司。而内蒙古第2机械厂则是一个制造火炮的公司。过去网红052地区逐舰和最新下水的055万吨大驱使用的是同一款舰炮 HPJ38 型130毫米引申单管舰炮。这款舰炮是中国以俄罗斯 AK-130为蓝本改进而来的舰炮，承担生产任务的企业就是内蒙古第2机械厂，是中国目前性能最优秀的舰炮。江西省位于中国长江中下游地区，是一个有着物华天宝、人杰地灵的才子之乡。江西的虽然经济并不发达，但是也是一个军工制造的大省。江西拥有2家大型飞机总装厂，分别是位于南昌的洪都飞机制造厂和位于景德镇的昌河飞机制造厂。2012年11月12日，支部社和执19在第9届中国国际航空航天博览会上大放异彩，由此它的生产商昌河飞机工业集团公司的名字也来到了大家的视线中。洪都也是一家历史悠久的航空企业，其前身叫做南昌飞机制造厂，简称南飞。说起来这里还有一个段子，据说南昌飞机制造厂的简称南飞，从而导致飞机南飞。后来领导开会决定将南昌飞机制造厂更名为洪都飞机工业集团公司。不过就算南飞，洪都依然有着不少优秀的产品，其中强5就是洪都的代表作。除此之外，在上个世纪80年代左右名声响彻中外的蚕式反舰导弹就是洪都，也就是以前的南飞生产的，还有现在的高级教练机 L-15猎鹰都是洪都的优秀产品。湖北省大部分地区高位于江汉平原，但是还有一部分位于中国山区。在湖北西部有一个大家都非常熟悉的城市宜昌，在那里拥有非常多的军工企业，甚至可以承担卫星发射任务。除了宜昌之外，还有武汉的武昌造船厂。武昌造船厂是中船重工旗下企业，拥有众多明星军工产品。贵州是一个位于云贵高原的省份，在那里不仅有着大名鼎鼎的老干妈，还有贵阳飞机制造厂和中国航发贵州黎阳发动机制造厂。贵飞和成飞省飞不同，贵飞主要做的教练机，前段时间大火的 C2000G 就是贵飞出品。除此之外，前段时间交付中国海军的山鹰高级教练机也是贵飞的产品。以上资料公开资料，笔者是一个有保密意识的人整理总结和大家分享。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
别忘了按赞哦！